工厂外拉起封锁线，回想被歹徒持枪挟持，员工仍心有余悸。拿枪叫我们进去，就把我们关到厕所里面去。厕所里面完毕就把我们的手机全部没收。听到声音吧？应该有4-5枪吧。 南投这间知名生技公司10号傍晚发生重大枪击案，当时正值下班时间，一名身高约1米8嫌犯蒙面戴帽子，约下午5点闯进工厂，没收员工手机，将数名员工关进办公室。嫌犯先到一旁农舍持枪，将一名男科长和老板弟弟杀害，再将女主任和老板女儿及老板赖博士关进工厂外铁皮厕所，全都朝头部开枪，除了老板命危，其余4人死亡。现场伤者还有意识，我就跟救护车一起过来这样。 公司创办人遭枪击，子弹从右耳后方进入脑部，造成头部重伤。救护车赶到场，将人送医。目前转送台中荣总抢救。据了解，生技公司创办人是有牛樟芝之父称号的赖博士，致力于研究菌菇牛樟芝。工厂经营约20年，专门生产保健食品。说他要找赖博士，那他们就让他进去了。那他因为门没有关，所以他就直接走进去。目前我们是有锁定一个犯嫌。那边有喜糖喜安诺，行情好啊。 附近民众及员工表示，工厂创办人平日并没有与他人结怨。不过，据了解，嫌犯似乎受过专业训练，下午1点多就已在公司附近徘徊，熟悉地形。作案用手枪，还装有灭音器，显示早有预谋。目前警方正全力追缉当中。而这起行刑事命案也被联想跟多年前刘邦有血案，作案手法雷同，究竟是金钱或其他纠纷，是否买凶杀人，还有待警方进一步厘清。记者曾伟翔南投报道。